圣经读书第62天，诗篇第30章。耶和华啊，我要尊崇您，因为您曾提拔我，不叫仇敌向我夸耀。耶和华我的神啊，我曾呼求您，您医治了我。耶和华啊，您曾把我的灵魂从阴间救上来，使我存活，不至于下坑。耶和华的圣名啊，你们要歌颂他，称赞他，可纪念他的圣名，因为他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，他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。一宿虽然有哭泣，早晨便必欢呼。至于我，我凡事平顺，便说我永不动摇。耶和华啊，您曾施恩，叫我的江山稳固，您掩了面，我就惊惶。耶和华，我曾求告您，我向耶和华恳求说，我被害了流血，下到坑中，有什么益处呢？尘土岂能称赞你，传说你的诚实呢？耶和华，求您应允我，怜恤我。耶和华，求您帮助我。您已将我的哀哭变成跳舞，将我的麻衣脱去，给我披上喜乐，好叫我的灵歌颂您，并不住声。耶和华我的神啊，我要称谢您直到永远。